欢迎来到王一博粉丝渠道。接五四王一博抵制抄袭，第三季叫停盗版，第四季称赞正版。这就是街舞第四季开播，王一博、韩庚、刘宪华、张艺兴担任队长，100位精英舞者参赛，抽盲盒环节。王一博运气爆棚，不仅抽到了 AC、乔治、ACKY、亮亮，同时也抽到了 LOCKING 顶尖组合 HILTY 和 BOSCH。 对待街舞，王一博坚持原则，第三季节目海选，王一博看到舞者抄袭就叫停了比赛，并说明了自己的态度。王一博表示，如果拿别人的作品来展现自己的实力，他觉得是非常不好的行为。当时的选手跳了一段 Locking， 虽然卡点很准，动作也很流畅，但这个作品并不是他编排的，而是抄袭了 Hilti 和 Bosch 的编舞作品。选手跳别人的作品也是存在侥幸心理，因为 HB 组合编排的是双人舞，自己是一个人跳，而且队长也不一定知道自己抄袭，心存侥幸，现实中却没有运气。这位选手遇到的恰好是从小就观看 HB 舞蹈视频的王一博。第三季节目中，选手跳了盗版作品，王一博也表明态度，没有让这位选手晋级。王一博的做法得到了舞者的支持，也受到观众的一致好评。抵制抄袭的做法彰显他的专业，尽管叫停了表演，但给到原创舞者尊重。除了王一博，现场很多舞者也做出了抄袭手势。任何一种文化都会尊重原创，并且抵制抄袭，这就是街舞节目组也是如此。进入海选的舞者都是经过线下选拔出来的，参加节目录制之前，节目组也会再次审核舞者的作品，尽管严格把关，却依然会存在抄袭、跳别人作品的现象。此时队长就是最后一道关卡，队长担任考核官，不仅要有尊重原创的态度，同时也需要具备相应的知识。第三季的海选舞台，王一博不仅看到了舞者作品存在抄袭，同时也看懂了其他舞者做出抄袭动作的手势，同时也借此机会给观众普及街舞知识，确实是一位全能队长。第四季节目中，王一博终于看到正版 HB 组合的表演，让观众感受到 LOCKING 的魅力。与和 ZIN 合作了20年，两人默契十足，舞蹈动作整齐划一，两人既有个人特色，又能完美契合，合作舞台令人称赞。Hilti 和 Bosch 的表演令人称赞，两人也是夜莺的师傅，当初通过一个契机，夜莺跟着两位老师学习，对自己的街舞风格有所影响。如今选择王一博的场馆，也是希望借此机会能够尽早与 Hilti 和 Bosch 合作。这就是街舞四迎来很多 LOCKING 领域大神，除了两位 LOCKING 冠军的回归， HB、 GoGo Brother、 肖杰都以选手身份参加。 Locking 领域的创始人 Tony Gogo， 他也是迈克尔杰克逊御用编舞师，如今在节目中担任裁判，让观众感受到第四季阵容的强大。 GoGo Brother 和 Hilti 和 Bosch 是第四季最强的 Locking 组合，同时也是世界顶级的 Locking 组合。尽管第一期节目中两个最强组合没有正面对抗，相信以后还是有机会看到两个组合的巅峰对决。感谢您观看视频，请订阅该频道以支持我们。